Bonjour tout le monde， 視頻前的各位同學們，大家好，歡迎來到新東方在線。Aujourd'hui on va apprendre leçon 17， 今天會學習到17課，17課的題目叫做 au chômage。au chômage， 那麼 chômage 呢是一個陽性名詞，叫做失業。au chômage 呢就是 au 是阿勒的縮合，是一個縮合冠詞。我們說 être au chômage 就表示失業的意思了。好的，來看一下這節課的語法點，我們會涉及到，對於3個語法之間的比較，比如說這些語法啊，事實上我們都已經學過了。那麼直稱式現在時以及 passé composé， 過去時、複合過去時，以及我們學的 l'imparfait 未完成過去時，它們3者之間的比較。好的，先來看一下現在時表示的3種意義。那麼它第一種意義呢，表示說話時正在發生的動作，比如說 il raconte leur histoire et donne des conseils。我們說 raconte 動詞原形是以 er 和結尾的第一組貴子動詞，叫做 raconter。il raconte leur histoire，raconte une histoire 叫做講一個故事或者講一個經歷。et donne des conseils，donne 同樣是以 er 和結尾的第一組貴子動詞，那麼去怎麼樣給予自己的意見啊，這個意思。那麼第二個例句呢，叫做 Je lis le journal。Je lis le journal， 大家都知道 lire 這個詞兒有2種意思啊，它一個是表示朗讀，就是真正讀出聲來了，對吧？我會說 lisez à haute voix， 聲音讀大點，大聲的讀。OK， 我也會說je lis le journal， 我在讀報紙，意思就是我在瀏覽，我在看報紙的意思。OK， 好，那麼第二種意義呢？我們說直稱式現在時要表示當前的狀況，比如說形容你自己的感受 ，je suis heureuse， je suis heureuse， 我們都知道 heureux 幸福的 ，heureuse 女生的陰性的 ，OK，je suis heureuse parce que ça marche， 我很高興，因為呢 ça marche。marcher 動詞原形 er 和結尾的第一組貴子動詞，我們說 marcher 有2個意思。第一個意思呢叫做走路 ，je marche，tu marches，il marche，elle marche， 沒有問題，走路。第二個意思呢表示機器的運轉，比如說啊，我今天沒帶表，如果說我帶了表，我說啊 ma montre ne marche pas très bien， 啊，我的表啊今天走的不準了。那 marcher 啊，不是說電腦死機了啊 mon ordinateur ne marche bien。ne marche pas très bien，ne marche pas très bien。我電腦死機了，走的不太好了，運轉的不是很好了，很卡了，這個意思。那麼這個地方呢 ça marche 是我們經常在口語中說的，意思就是說，成功了，運轉的很好，或者是什麼東西進展的很好，有這個意思啊。就說我很高興，因為呢一切進展的很好。Je suis heureuse parce que ça marche。OK， 那麼第二句話呢叫做 il a 20 ans。il a 20 ans， 我們都知道 avoir 加數字加 on， 只要比1歲大就加個 s， 表示幾歲了。il a 20 ans， 他20歲了，這都是描述當前的一種狀況，應該沒有問題。來看第3種，我們說直稱式現在時呢，還可以表示現在習慣性的一種重複動作，比如說 chaque weekend， 看到 chaque 都知道這是表示每週末呢 ma famille， 我的家裡呢，我們一家人呢 va à la campagne。en voiture， 我們說坐車的方式是用 en voiture， 步行叫做 à pied。OK，chaque weekend， 每週末呢 ma famille va à la campagne，aller à la campagne，aller à la campagne， 去鄉下，對吧？去郊區，然後會呼吸一下新鮮空氣啊。aller à la campagne，OK，en voiture。好，那也就是說我每週去，每週都去啊，所以就是表示一種重複性的動作了。那麼第二個呢，叫做 en hiver il neige souvent。en hiver il neige souvent， 叫做在冬天的時候呀，經常下雪。il neige 是一個無人稱句，對吧？也就是說下雪，不是說它下，我說 il 是無人稱主語 il neige souvent， 經常下雪，冬天經常下雪，這是一個重複性的習慣性的動作，所以我們也可以用直稱式現在時。好的，我們來看一下第二個時態，叫做 passé composé。還記得 passé composé 的構成嗎？我們說，首先呢，我們會把動詞變成 participe passé pp， 是吧？叫做過去分詞的形式。那麼如果是第一組 er 和結尾的，就把那個 er 和去掉，然後呢，把這個 er 和換成
然後 avec accent aigu 上有一個尖音符，也就是好像漢語聲調中二聲的那個符號，那個 a 如果是 er 結尾就把 r 去掉。那麼如果是第三組的話，那就需要有個大表讓大家去背，對吧？是特殊的。那麼選擇不光是要變這個，它是要複合過去時，對不對？那麼說複合時態不光是在變動詞，還要變它的助動詞。那麼助動詞的選擇也尤為重要。我們說大多數的動詞都選擇助動詞 avoir， 只有謂儀動詞以及表示代詞是動詞才會用到 être 做助動詞。OK， 好，我們來看一下複合過去時呢，它表示在過去某一時間內、具體時刻內已經完成了動作。這個已經完成是非常重要的。那這個完沒完成，就是做一個複合過去時和未完成過去時的區分，對吧？好，所以已經完成是很重要的。來看叫做 J'ai perdu mon travail il y a 6 mois。OK，J'ai perdu， 我們看動詞原形，事實上叫做 perdre。OK， 動詞原形叫 perdre， 它的助動詞我們選擇 avoir， 那就變成了 J'ai perdu mon travail， 我的工作。OK，il y a 表示有多長時間了已有多長時間呢？我已經失業了6個月了，我已經失業了6個月了。OK， 再讀一下 J'ai perdu mon travail il y a 6 mois。好，下一句叫做 J'ai drapé le rapport。J'ai drapé le rapport。OK， tapé 叫做打印，是吧？就打字，打字啊。J'ai tapé， 我打完了这個報告了，現在已經完成了，所以用複合過去時 passé composé。J'ai tapé le rapport， 我已經打完這個報告了。那麼複合過去時第二種表示在一段延續時間內，也是已經完成的動作，反正都是過去時間已經完成的動作。好，比如說 Elles ont travaillé 20 ans dans cette entreprise。 OK， elles ont travaillé， 我們知道動詞原形是以 er 結尾的第一組規則動詞，所以我們把 er 去掉，加上這樣子的詞尾就變成了 participe passé。 Elles ont travaillé 20 ans， 在20年內，是在20年內，但是已經完成了。雖然是一段延續的時間是20年，可是呢我已經完成了，那麼我也要用複合過去時 20 ans dans cette entreprise。cette entreprise 在這家公司裡工作了已有20年了，那也就是說他現在已經不工作了，但是在這家公司已經工作了20年了，就是這個意思啊。OK， 好，我們再來讀一下 Elles ont travaillé 20 ans dans cette entreprise。 Elles ont travaillé 20 ans dans cette entreprise。好，下一句叫做 Cette année， 今年j'ai été en Angleterre。j'ai été en Angleterre。 我們說 été， 這個是誰的複合過去時呀？是誰的 participe passé 過去分詞叫做 suis， 是吧 suis。OK，j'ai été en Angleterre， 我已經去過英國了。今年我已經去過英國了，這個已經完成了OK， 沒有問題，我們用passé composé。 下面我們來看 l'imparfait。l'imparfait 的構成呢，是以第一人稱直稱式第一人稱複數的形式，也就是 nous 怎麼樣這個變位，然後把 ons 去掉，然後加上相對應的詞尾 是吧？然後什麼 用 OK， 好，沒有問題。我們來看一下這個表示的意思，它表示過去持續的動作或者是狀態，起止時間不明確。那事實上，這個過去複合過去時和未完成過去時在複合時態中的這種交叉的使用，確實算是一個難點。那為什麼這樣呢？因為事實上你可能就是對這個不是很清楚的話，你都不知道，如果有一個讓你填時態的題，那麼全都給了動詞，讓你填一種過去的時態，那你可能有的時候你真的不知道是應該填複合過去時呢，還是應該填這個l'imparfait。是這樣子的，老師有個非常好的方法，也就是說你把自己想象成一個攝影師，對，你拿着這個攝影機在拍，那你想象一下，如果你拍到的所到之處表示描繪景色的，比如說你拍到了湖，拍到了天，拍到了雲彩，這種
都用 l'imparfait。但是如果你抓住了一瞬间的东西，比如说一条魚從那個河裡這樣跳出來，或者是一隻鳥從天上飛過，這種瞬間被你抓拍下來的東西，一定就是用 passé composé 啊，就叫做複合過去式。為什麼呀？因為事實上我們說 l'imparfait 是描述過去存在的一種狀態，是吧？它就多用於文學作品中，那麼表示過去的一種狀態。比如說，哎，昨天呀，天很藍，水很綠，然後怎麼樣？我們很快樂，這種都是可以用 l'imparfait 的。然後有一種詞兒啊，叫做突然 soudain tout à coup， 哎，突然一件什麼事情，比如說突然一輛轎車，哎，翻車了，對吧？然後這種時候就一定要用 passé composé， 因為就是那種瞬間發生的事情，發生完了就完了。而這種天氣啊，就天氣好啊，然後水綠啊，你形容一種狀態的時候，事實上它的起止時間都是不明確的，對嗎？好，所以呢，運用這個方法，把自己當做這個攝影師的方法，你可能能更好的區分什麼叫做 l'imparfait， 什麼叫做 passé composé。OK， 好，我們來看一下未完成過去時表示在過去持續的動作或者是狀態，比如說 Ce n'était pas un métier intéressant。OK， 當時啊，這不是很有意思的職業。我說 Ce n'était pas un métier，un métier 叫做職業。intéressant 有意思的職業，當時這不是個有意思的職業，但是當時你知道是什麼時候嗎？不能確定啊，不能確定，所以我們用 l'imparfait， 這事實上是描述一種過去的狀態，對吧 ？OK， 好，下面呢，它還可以表示過去經常性、習慣性和重複發生的動作或狀態。我們剛才已經說了，我們說現在時呢，可以表示現在經常發生的一種狀態，比如說 tous les week-ends je vais à la piscine， je vais à la piscine， 那每周呢，我都去游泳啊，这就是表示現在經常發生的、重複發生的動作。那麼用直稱式現在時。如果我想表示過去經常性、重複發生的動作呢，我就要用 l'imparfait 了。好，比如說 je passais chaque jour à la NPE。Mais c'était toujours la même chose。OK， 這個叫做 passer le temps 啊，花一些時間在哪個地方啊？get a chose 是吧 ？OK， 花時間在某事上。好，這個地方 ANPE 大家可能不是很清楚，那麼這個也是我們這節課會涉及到的一個內容啊。那這個呢叫做法國全國性的就業中心啊，就業中心這樣子，就是幫助那個失業的人去找工作，是免費幫你的啊。那如果你這個確實是找不到工作，你還可以去那個地方去領一些福利回來哈。OK，ANPE 全稱叫做 Agence Nationale pour l'Emploi。Agence Nationale pour l'Emploi，OK， 叫做法國就業中心啊，就這個意思。OK， 好，就是我呢，每次都花時間在這個就業中心上，那但是呢，同樣的都是一件事情，意思都是 la même chose， 意思就是永遠也是找不到工作，還不是一樣啊，就是這個意思。好，一起讀一下 Je passais chaque jour à la NPE, mais c'était toujours la même chose。好的，我們來看一下 l'imparfait 的第三種用法。我說 l'imparfait 還用於描述或者解釋已經發生事件的背景，勾勒人物的狀況，這就是我說的啊，就是描述一種狀況、背景類的東西，陳述、描述背景。叫做 l'entreprise avait de gros problèmes économiques, alors ils nous ont licenciés。OK， l'entreprise 叫做公司呀 avait de 有什麼呀？為什麼用的不用 de 呢？這個是一個語法現象，我們就說 de 貼着複數形容詞就會變成的。OK，avait de gros problèmes 非常大的問題，什麼問題啊 ？économique 經濟的問題。alors 所以呢 ils nous ont licenciés 他們呀把我們給解雇了，licencié 叫做解雇。好，這個時候啊，我們看一下，這個叫做直接賓語提前，所以這個雖然以 avoir 做助動詞了 licencié 還是要和直賓做姓氏的配合。也就是說，這個公司呢，由於嚴重的經濟問題，於是他們辭退了我們。OK， 好，一起再讀一下。L'entreprise avait de gros problèmes économiques, alors ils nous ont licenciés。
好的，我们再来看下一句了，叫做 Emily était assise sur un banc。注意这个地方啊，虽然是以 c 结尾的，可是我们这个 banc 是不读出 bank 的啊，这个 c 是不发音的，是特殊的发音。sur un banc du jardin， 他呢坐在一个公園的長條凳上。Toute fragile 啊，非常脆弱的感覺。哎 ，ratatine 表示乾瘪的、瘦弱的那種身軀。Dans son manteau， 在他的這個大衣裡 ，sombre 在他深色的大衣裡蜷縮着。好，叫做 Emily 坐在公園的長椅上，然後這個單薄瘦弱的身軀蜷縮在他那灰暗的大衣裡。啊，這一看就是一種文學作品裡中的描述了，是吧？寫得非常的寫實的，讓人一看到這句話就覺得還確實很可憐的樣子。Emily， 好的，我們再讀一遍啊，叫做 Emily était assise sur un banc du jardin, toute fragile et ratatinée dans son manteau sombre. OK。好的，同學們，那麼這個就是我們今天的語法了。我們的語法今天還是比較簡單的，因為就是對我們之前學過的內容的複習。那麼我們已經對比了直稱式、現在時、複合過去時以及未完成過去時的三者的用法的不同。那麼我們覺得可能最難的還是這個 passé composé 和 l'imparfait 的區分。可是我今天教給你的方法啊，希望你下去看着一篇文章去實踐一下，看是不是我說的，把自己想象成攝影師。如果你抓到的狀態呢，那所有的都叫做 l'imparfait。如果你抓住了一個瞬間突然的一些動作，那它就叫做 passé composé。那希望大家這個方法對大家有用吧。好的，下面我們就進入到單詞的學習了。